我的賽道版 RTS R165魔改路上風雨無阻，也不再走冤枉路。這一次終於超有感升級啦！直接換上歷經多年國際賽事高強度實戰，無論耐力、性能、品質都往賽事等級要求打造的基亞避震。總之呢，我的魔改 RTS 賽道版天推已就位，賽道版懸吊也正式上升。從光陽自稱的彎道情人，正式進化成彎道情聖，實在有夠浪漫，超爽！那現在就請高雄盛源車業的阿佑帶大家見證 RTS 性能實質升級的全過程。它其實有賣到蠻多國家的，沒錯，就基本上全世界都可以看到它的身影。哦，這個是調御載的，那個御載，哇，超有質感的呢。基亞的避震器，他們除了通用品以外，其他的部分都是從零到有。对，他们都是自己畫、自己生產，包括你看得到的，就是裡面的構造、油針、油道、髮片、活塞，都是他們自己畫的。然後像這一種，上座啊，它都是先鑄造，然後再用 CNC 去洗過，对，所以它看起來的面就會非常的平滑。那都是台灣製造嗎？對，都台灣製造。哦，還有杯墊跟貼紙，真的很有儀式感呢，這個不得了。所以這已經就設定好了嘛？對，那個基亞這個品牌就是有一個比較特別的，我覺得是優點啊，因為很多車友他可能買回去自己不會調整，對，那你只要在買的時候確切的告訴他你的體重，然後有沒有雙載的需求，基本上他會先幫你把彈簧御載調好，因為有些會調不準那因為他們經過非常多的訓練，然後他們裡面有個規範，所以他們在調整的時候，他會先幫你把御載調到比較完美的狀態。那接下來你們再去調深側跟壓側而已。御載已經設定好了嗎？對，左右都一樣。那它就深側跟壓側有多少段？深側跟壓側分別是14段。哇，對，有那麼細哦？對，要怎麼調啊？以基亞避震器來講，它是建議說調深側啊，深側是。這個 rebound 對，深側，然後這個是壓側。那壓側部分在道路使用不建議開，就是調最弱，對，調成最弱或5段內，就是減的部分調到頂，對，就是調到最底，或是正5段，就是大約1到5內，对，1到5，對。然後這個深側的話，以他們原廠教的是先調到10段。然後再去做些微的調整10段，所以就是先先把它轉到底嘛，減轉到0，然後再從正轉10段，它會有一個蠻清楚的回響。這是1段 ，OK， 好，對，手感還不錯。好，那我就調到原廠設定值吧。基本的就是以他們基亞內部講的規範去調整的。那等一下比較細微，就是要等上車之後，然後去路試，那就看車主的感受再去做微調。沒錯，我相信阿佑講的話，因為他有直接去內部了，已經滲透進去裡面了，就是由我們的研發工程師親自傳導，對，親自指導。最強的工程師，對，最資深、最元老的工程師。酷，那我先拆 RTS 了。這邊淋雨。像這種避震器，如果你要讓它壓縮1 mm，就是比較淺顯易懂的話，它只要1公斤的力。那如果以 G7 來講的話，它大約是它的10倍。RTS 的避震器比較敏感呢。對，雙腔的避震器會比較敏感一點。G7 你在調整的話，它可能需要轉動的幅度就會比較大。這個就很精密。對，差之毫厘，謬以千里。對，所以找專業的來弄好了，真的不要自己。這種東西還是建議讓專業的調啦。對，
很深奧啊，我把持不住啊，這真的是。為什麼改裝車都要那種氣瓶哎？為什麼要有氣瓶？就是因為氣瓶裡面灌的是氮氣。那正常的避震器在作動的時候有一個叫做氣穴現象。那氣穴現象就是因為避震器它裡面會有一個阻尼油跟阻尼棒，然後一些閥片。那你做來回往復運動的時候，會把氣泡打進你的阻尼油裡面。那阻尼油裡面的油如果跟氣泡融合在了一起，那它就會呈現一個阻尼，它會有一種不安定感，所以它就會比較容易有一些像是作動會比較異常、比較軟。那如果有了氣瓶，它可以做消泡反應。對，那消泡的話，它就会讓阻尼油變得更加穩定。它還是會有氣穴現象，但是它的時間會变得比較長，它會持久一點。对，例如說一般的避震器是5分鐘發生一次，那它可能可以到20分鐘、30分鐘才發生一次。哦，哇哦。这還有一個問題，所謂的什麼就高速阻尼跟低速阻尼的話是什麼意思？高速阻尼、低速阻尼，它不是有些人會誤會成它的車速，機車的速度，對，但其實高低速不是這樣，它是以避震器作動的速度，就是壓縮伸縮的速度。對，像我們一般人在騎快車的時候，如果路面它是比較平整的，那其實它都屬於低速。哦，就是緩升緩降。那如果說是像你比較常騎的那個 off-road 對，就是它雖然車速很慢，但是它的地形比較複雜，它需要讓避震器一直來回運作，那個就叫高速。哇哦！順帶一提，如果你擁有 AD5，又想越野冒險的朋友，歡迎聯繫我參加香腸吧。我的 IG KISS-TS147，等你來領導，一起吃香腸。好累哦，甩光頭啊！總覺得把你把想辦法改個短的呢，你看真的超好看的呢。改啊！哦，可以改嗎？可以啊，要合法的呢。合法，合業賣弄成合法。就反光片就可以了嘛。然後也不要看到，对啊，角度要對。對，帥之餘也不要一想到就後車。對，這個我是標準黑嘛。對，標準黑。這個是25800，然後工資另計。英雄不問出身，改車不問價格。Anyway， 這次的後避震可謂受這台 RDS 最有感的一次升級。改完落地漆沒多久，就恨不得想連切懸吊也一起改。改車真的是條不歸路。總之呢，先來體驗改了後避震的 RDS， 在通勤路上究竟能有多舒服 ？Oh my god， 雨下不停啊！那就只能來稍微上班通勤一下，分享這個後避震的騎車心得了。我覺得爽，真的有夠爽。但是這個爽，我覺得可以分成2點了嘛。第一點就是一直原廠的懸吊，其實已經很堪用了嘞。可是我覺得它說的堪用是在跑山的時候很好用，對。可是，在市區的話就堪用，對。然後改了機甲避震之後，因為它是全可調嘛。然後它本身它的那個阻尼感，哇，就是比原廠的好很多。所以我覺得改了那個機甲的後避震之後哦，它的主要性能就是一樣，就涵蓋了原廠該有的表現之外呢，也多了更多範圍讓你去調節。哇，現在我是調節是一般的啦，就是壓縮是沒有開，然後深側是開到第10段，因為它有14段嘛。然後面騎起來真的是，哇，真是好舒服。像我的補油，其實它原廠就是吹油是嗎？會有一點點的後仰的，懂嗎？可是我改了避震之後還是有後仰，不過很明顯那個壓縮阻尼感就比較了無痕跡。你要真的是用心去感受，才感覺得出它的那懸吊有下壓，在補油的時候。現在我覺得是比較沒有傷害的嘛。現在我的就前叉真的也好想改哦。再過一個人孔蓋啊，或是伸縮縫啊，震動都來自把手，就後面懸吊幾乎不會觸底了。目前因為也沒有好好的去體驗過那種大坑啊，目前騎起來真的是沒什麼觸底狀況。像之前原廠的啊，過一些可能時速70、80，過一些伸縮縫啊，或者是一些人孔蓋啊，都會有點跳起來的感覺。然後就目前這2天可能下雨吧，沒有好好體驗到，不過感覺起來真是有差，還就至少沒有就是被後面頂起來跳過了。OK， 第一個部分爽點差不多這樣子啦。第二個部分爽點就是它的哇，我終於改了一個就是性能跟美觀兼具。哇，這個大坑洞是這樣，哎，你們看到嗎？這個大坑洞，
剛剛我沒有完全就陷下去啊，只是我的就後輪有稍微就是擦邊，有擦，真的有擦，就好像就壓縮伸縮，真的是那種不緩不急，非常的溫柔。剛碰到有看到嗎？一個超大的那個天坑啊，超扯。回到第二個部分的爽點，就是這機後備件呢，算是我這台 RTS 改車以來就是兼具外觀與性能的一個改裝品，它的細節真做得很不錯。來試試看，慢速油門100，對啊，沒什麼後懸吊壓下去的感覺呢，應該是有啦，只是我感覺不到啊。對啊，像我现在一般道路騎乘的話，可能就調成壓縮調一段，对啊，讓它在壓縮主名的表現可以覆蓋基本上就全部的使用情境。而且我覺得GR的強度其實我是比較不擔心啊，畢竟他們是以做大車、大型重機還有賽事為主嘛。對啊，這種看起來那個GR避震，它的一些油路設計啊的，就材質選用啊，耐用程度啊，應該都在 RTS 車上應該是游刃有餘吧。還有改了後懸吊，直線可能不夠明顯，彎道才比較明顯。難得的彎道，有新人先讓它過。OK， 彎道出彎。哇，對嘛，這懸就是這樣子嘛。一個好的懸吊，做動作了無痕跡啊。之後天氣好的時候再看有沒有可以改的。然後再去連續彎道體驗看看。对啊，它的後懸吊的壓縮了無痕跡，回彈也是了無痕跡。感覺我的那個回彈可以再降一點點的，因為是10段嘛。可能可以降個到8段試試看，因為其實這種是段段有感據說是，對啊，所以可以慢慢去感受。沒有錯，我的魔改計劃從不求一步到位，我更享受每改個地方就重新認識這一台 RTS， 這樣才符合我的浪漫作風。當然，影片的最後，我想聊聊為什麼我是覺得懸吊是一台車非常值得投資的地方。有揸過馬步朋友都知道，下班功夫可謂性能之本。在加速、剎車、過彎，甚至遇到連續起伏的時候，控制荷重轉移，抑制多餘的車身動態，同時也盡可能維持輪胎的貼地性。而當這台 RTS 的後懸吊已經舊到這種程度之後，前面的原廠懸吊明顯也開始變得遠跟不上了啊！看來這台 RTS 的魔改之路還遠遠沒有結束。Anyway， 這次跑完 Gears， 不管是日常通勤、車尾遇到坑洞的處理，還有支撐性跟穩定感，都已經有很明顯的改善。而且外形也是這升級很加分的一部分。簡而言之，整體不是那種很浮誇的改裝風格，而是比較偏機械感、競技、高級的質感。OK， 這影片就這樣子啦。待天氣放晴，再到山道好好體驗這組後懸吊在連續過彎的表現。至於接下來的魔改計劃，就且走且看，刺激刺激，期待期待。我是克里斯，我們下次見，拜。